布亚美洲族语，阿加伊杜鲁因都祖嘎扎。嘎扎。那嘎嘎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哦。那嘎扎要怎么说才会是高的意思？那什么时候会是量大的意思？那又要怎么说才会是宽广的意思呢？嘎扎部分呢，我们在这里，如果你要讲一个人很高的话，嘎扎后面接名词或代名词，比如说呢，以你为例好了，我们可以说嘎扎顺，嘎扎恩，然后呢，再来是么嘎扎，么嘎扎代表是某一个人他长高了，就是代表是他已经是一个过去的样子，所以我们可以讲么嘎扎底顺。那嘎扎阿恩，好，我们再来讲第三个马尔嘎扎，意思是说水流量大，或者是雨下的很大。那雨下的很大，我们该怎么说呢？马尔嘎扎阿布加，喂，巴古里。那最后呢，我们要讲加尔嘎扎，这个意思是代表空间宽广或者是很宽敞的意思。那比如说我们这里空间很宽敞，我们该怎么说呢？加尔嘎扎伊马扎，喂，巴古里。dia en di bayain apa kageuin. Dia en di kaya lupa pecabang. Iduluin dan jahai masalu.